装十排发动机，航程16000千米。20世纪50年代美军战略轰炸主力装备。原标题：装十排发动机，航程16000千米。20世纪50年代美军战略轰炸主力装备。二战初期的1940年，当时德国已经占领整个西欧大陆，英国在德国空军的狂轰滥炸下也岌岌可危。这是美国不得不考虑一个问题：一旦德国继续向西扩张，美国如何在英伦三岛失陷的情况下与希特勒作战？为此，美军需要一种载弹量大、能高空飞行的洲际轰炸机，以应对未来的战争。1941年，10月，康威尔、波音和诺斯罗普等几家飞机公司提出设计进行竞标，最终美国陆军航空兵决定采用康威尔 （Convair） 公司洲际轰炸机设计方案，新飞机编号 B36、B36 和平卫士 B36、Peacemaker。是一款由康威尔 Convair 为美国空军制造的超长程战略轰炸机。B-36 轰炸机创造了多项纪录，它是历史上投入批量生产的最大型的活塞引擎飞机，也是一整最大70米的军用飞机。时至今日， B-36 仍然是世界上有史以来尺寸最大的作战飞机，全长 49.4 米，翼展 70.1 米，高 14.2 米，起飞重量150吨。在当时的飞机当中， B-36是绝对的空中巨无霸。别看这家伙体态硕大，在6台活塞式发动机，单台功率高达3800马力和4台涡喷发动机，单台最大推力23千牛的全力推动下，它可达到685至700千米小时的最大速度，与二战时期最快的战斗机相差无几，飞行高度亦可达13700米，自卫用火炮则高达16门，其中6个活动的遥控炮塔内分别装有双管20毫米机炮，机头和尾部炮塔上各装2门20毫米机炮。在二战期间，即使是最优秀的轰炸机 B-29 其最大载弹量也仅有9吨，而 B-36 可以运载4倍于此的弹药，其中包括当时最重量级的核弹。 B-29 的最大航程为6400至6700千米，而B-36 则达到了惊人的16000千米。换言之，地球上几乎没有任何目标不处于其灭范围以内。B-36 造价不菲，每架 B-36 仅采购价就超过400万美元，相当于20架 F-86 或30架 F-80 战斗机的采购费用。
这还不包括与之配套的武器、支援设备及维护费用。正因为此 B36 的产量仍然很有限，从1946年至1954年，康威尔公司先后生产了384架 B36。由于航程远，载弹量大， B36 轰炸机服役后主要部署在美国本土的埃格林空军基地、佛罗里达州和卡斯威尔空军基地、德克萨斯州。不过，为了对苏联、中国和朝鲜实施核威慑，该机也曾少量部署在英国林肯西斯空军基地和位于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以显示美国的战略核力量存在。但在服役期间， B36 更多的还是作为侦察机使用。据透露， RB36 曾先后地出现在西伯利亚、勘察加半岛以及中国内地等目标地区上空，但关于他们的详细飞行记录至今仍然是美国的最高机密。